我想韩市长实现了他一个诺言，就少一个头发比他多的人来当他主席，陪着我们的韩总统带领国家回到善良正直的本质，这第一点。第二点原因，下架蔡英文。下架蔡英文是国内许多有志之士的愿望，他们跟我一样，在蔡英文上任之初，其实满怀希望，但是这股期许已经被他施政无能、口水治国、恣意挥霍国家资源、再留子孙、假民主之名、行绿色独裁之实，完全破灭。如果蔡英文再执政4年，我们国家的元气一定会被消耗殆尽。韩国瑜总统身负许多关心中华民国未来前途的民众之托，他要带领我们国家摆脱低迷，重振光芒。如果因为我担任韩总统的副手，可以帮他加分而达成使命，那我愿意承担这个责任。而且有国政顾问团的政策跟团队作为我们韩总统的后盾，我深深相信，我们韩国瑜的政府会有远优于蔡英文的执政表现。决定跟期待副总统人选的过程之中，其实张善政院长一直都是一个首选，这我要特别的报告，因为我们知道这个组合，总统跟副总统的组合，不是光选票上的考量，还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将来为国家做事情分工上的考量。所以张院长一直是我心目中的首选。而且我在台北农产当总经理卖菜的时候，张院长刚担任行政院院长，凌晨3点多到4点，他为了来了解一般人民百姓过年的时候蔬菜水果的供应，他凌晨3、4点来，我用总经理身份来接待，他没有任何价值，没有任何派头。虽然身为行政院院长，立刻换上了雨鞋，跟我一起整个来视察整个菜市场，从头看到尾，而且非常仔细的询问，这是我对张院长的第一个印象。第二个印象是，我跟院长说介意不介意用我们简单的早餐，就是烧饼和豆浆，院长完全不含糊，没问题，就坐在那里。我们一个非常小的会客室就坐下来，带我走了那么多路，肚子饿了。肚子饿，然后院长呢就坐下来，然后就跟我们一起闲话家常。我们菜市场呢是一个很阳刚的地方，菜市场大家都知道它是很阳刚的，很简单，环境也不是非常的这个金碧辉煌，不是的，就是一个很简单。院长没有任何架就坐下来，就开始聊，非常关切平常人家蔬菜水果的价格，还有供应量等等。那我觉得我对张院长一直在心目之中是非常敬仰、非常崇拜的。我觉得一个行政院院长也能够这么接近我们的庶民跟基层，在菜市场穿着雨鞋，跟着我们一起这样来巡视，特别关心民众。那后续人生是很奇怪的一些际遇与发展，人生的剧本是不可能偷看的。结果慢慢，这个白云苍狗的变化这么大，所以我获得国民党7月15号总统候选人提名之后，其实在我心中，我一直是把张善政院长作为我的首选。